春节连假期间，因为人潮流量增加，所以伫咧各方面会需要经济劲力来投入。台南市第一分局特别透过宣导的方式，提醒民众伫咧疫情最近较紧张的状况之下，民众伫咧外口必须要保持好社交距离，遵守各项的防疫规定。各位市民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第一分局分局长方国喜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同时也提醒大家，面对疫情要更谨慎，要勤洗手、戴口罩、保持社交距离。过年期间，警方加强重要节日安全维护工作的3大主轴，分别是治安平稳、交通顺畅、民众安心。因此，规划了举家外出的巡逻、护操、交通疏导及取缔酒驾，也会设置机动派出所。第一分局的警察同仁在春节期间会持续强化治安交通的工作，和各位市民朋友共同迎接平安顺心的新年。春节的期间，警察会注重伫咧重点的路段来进行交通的疏导，并会伫人潮较侪人的所在来加强巡逻。连假期间，嘛会配合市府相关单位来减少道路障碍、禁止道路施工。放假期间，为着不影响到交通，嘛会加强来处理，并强力来执行酒驾检测。台南市政府警察局第一分局在连续假期期间，总计出动警力500人次，义交300人次，会全力做好交通维护秩序的工作。我们这边有提出7大策略。第一点，有关于警力义交民防，针对重要路口会加强做疏导，保持路口净空。第二点，除了紧急的一个修护工作之外，全面禁止道路开挖，确保车流能够顺畅。第三，我们会利用我们的路口监视器画面全程监控道路状况。如果有发现有道路拥塞情况，会及时出动交通快障机制，确保交通一个顺畅。也会及时连线地方广播群组，提供道路的一个改善方案。最近疫情升温，请大家一定要好好做好防疫措施。出门伫咧外口，就要加洗手、挂好喙安，并甲人保持适当的社交距离。伫咧警察咧执勤的时阵，嘛确实做好防疫措施，共同努力来预防疫情扩大延烧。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。